肺部结构有问题，例如支气管扩张症，经常会咳嗽、出现浓痰，病人呼吸道其实比一般人容易滋生细菌，特别是抗药性的细菌，像是绿脓杆菌等。而这些细菌平常跟人体是共生状态，但是一旦它的数量增加，人体免疫力会变差，就会造成呼吸道感染症急性发作。除了浓痰大量增加，可能呼吸也会变急促，或是合并发烧等。当然就是说要把痰液能够把它咳出来。再来当然是抗生素的治疗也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在这个急性发作的状况下，我们的抗生素就非常的重要。那抗生素治疗了，如果一开始你在门诊拿了抗生素，治疗效果不显著，有的时候这进一步造成了这个肺炎，甚至是呼吸衰竭，就很需要一定要更进一步多团队的这个照顾。那另外一方面，我们平常也要注意肺部结构有问题的这些病人，他得到了一些病毒感染，也会诱发整个呼吸道症状的急性发作，也会容易引起后续这些细菌感染的这个机会。久咳不愈的病人来求治，那我初步都会帮他分成几个面向去做思考。好，第一个就是感染性的问题，病人本身可能得到了肺炎梅浆菌或肺炎链球菌的感染，没有经过适当的一个检查跟治疗，那也会造成长期的咳嗽不愈。而儿童常见的梅浆菌感染可能引起较久时间的咳嗽外呢，胃食道逆流及过敏性鼻炎或鼻窦炎呢引起的鼻涕倒流，也跟成人一样是儿童常见慢性咳嗽的原因之一。但对儿童而言呢，不同年龄层会有不同好发的问题，也要依照各年龄层做不同的思考及鉴别诊断。如果是像鼻过敏跟鼻涕倒流的问题，一般会使用口服的抗组织胺、抵黏膜收缩的血管收缩药物，以及鼻喷剂来治疗。那至于气喘引起的咳嗽，可以类固醇跟支气管扩张剂。如果怀疑感染，医师也会选择使用合适的抗生素来治疗。咳嗽其实是人体一种保护性反射，可防止异物吸入，也可将气管内的痰排出。但如果咳嗽持续太久，在成人持续8周或更长时间，在儿童则是持续4周以上的咳嗽，就称为慢性咳嗽。全世界的调查估计，大约10%的成人有这个问题，年纪越大，风险越高。根据芬兰的研究显示，每增加10岁，提升1.15倍的风险。慢性咳嗽不只是因为病毒感染呼吸道造成急性咳嗽不会好而造成，然而引起的原因其实非常多元，那必须找出潜在的疾病，而不是只用一般止咳化痰药来治疗，那才能根本解决慢性咳嗽的问题。那成人常见慢性咳嗽的原因包括慢性鼻窦炎导致鼻窦或鼻腔产生过多的分泌物，那因此鼻涕倒流至喉咙，引发咳嗽反射。常常这种咳嗽会延迟1个月以上，那很多病人都不知道这样的状况之下，是否要就医。那咳了2-3个月之后，到门诊的时候，我们都会发现到这样的病人如果吸入了支气管扩张剂之后，那病人的咳嗽状况就会有所改善。那我们的气管就像一条类似水管一样，那气管上面有黏膜，那感染久了之后，或有发炎久的时候，黏膜就会变厚。变厚之后，我们在气体在经过我们的气管的时候，就会比较少量。医师提醒民众，如果久咳不愈超过1个月，再加上家族没有气喘病史，是否因为咳嗽造成变异性的气喘，务必要避免长期咳嗽状况，尽速就医治疗，别让病情恶化。TVBS 新闻陈如环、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